是，我是瑞秋，今天给你们拍个很硬核的东西，体检卡啊。这个是上次我出牙血，然后很多人叫我去做血常规，为了我生命安全，我报了一个很全面的体检，给你们看一下啊。本册子可以享受5000块钱的体检，就是5000块钱。你看这包含了这么多体检项目，什么都有，血常规、肾功能，还有心脏啊。这次我是豁出去了，拼了啊！然后我给你们看一下是怎么体检的。出发了，我现在出发了。上来了，就坐这台车去我们南昌，出发了。中科健康广场速速体检啊！这里面人蛮多的。你好，我问一下，这 A2 和 A3 有什么区别吗？A2 的主要就是做肿瘤的是吧？磁共振做这些，就是这些。哦，好，行，谢谢啊。那我准备做 A2 吧。你看到没有？那上面是588的，最便宜的。现在就等着中午吃饭，现在12点，1点半才上班。已经办好入住了，然后等下回去吃午饭。带你们参观一下它这里面的检查的项目。这边有肿瘤检查、肠胃镜检查，总共有5、6层。看着这5000块钱花的挺值的。这个是午餐券，现在到5楼这边来吃饭，看到没有？营养餐厅，自助餐厅，去看一下有多营养吧。看一下，这个营养套餐就是一个鸭肉，还有一个卤蛋。汤呢就是这个辣汤，这5000块钱的饭呐、菜呀、吃的还是蛮香的。可以了，出去了。去看一下住的条件怎么样，吃的还行。好了，现在我到这酒店上面来看了，给我开的是9楼，8910。给你看一下这所谓的600块钱的房间怎么样？电视放的是保健健康，广大的。